英国女子莎拉·埃弗拉德这个月三号从朋友家走路回家时离奇失踪，七天后被发现横尸在一片丛林中。星期六晚上，伦敦南部公园原本有一场为莎拉守夜的活动要进行，但却因为防疫规定被迫取消。不过公园里还是来了好几百人，警员以悼念活动没有取得特别许可为由到场驱散。情绪激动的民众高喊拘捕你们自己以及以你们为耻的口号，甚至有人和警方发生肢体碰撞，场面一度失控。伦敦警方接到指示，到伦敦南部克拉珀姆公园驱散违法聚集的人群。在驱赶的过程中，示威者和警方爆发冲突。伦敦市长沙迪克汗批评警方的行动不能被接受，内政部长也要求伦敦警方就这次的行动提交完整报告。伦敦警察署已经针对这起命案逮捕了一名英国男警官，指控他涉嫌绑架谋杀莎拉。